夫人就这么走了，留下2个半大的孩子。唉，好好的一个人。哥，母亲她是不要我们了吗？母亲只是睡着了，不许哭，让人看了笑话。都还跪着做什么？你们母亲生前最会惺惺作态，如今死了还要折腾。母亲尸骨未寒，你就迫不及待地带这个女人入门了？顾行舟，你还是人吗？闭嘴！谁允许你跟本侯这么说话的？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侯爷消消气，姐姐刚走，锦哥心情不好也情有可原。既然这个家容不下我这个外人，那我走就是。外人？这侯府上下谁敢说你是外人？沈氏，看在你我夫妻一场，本侯今日来是特意告诉你，从今以后，妹儿便是这永宁侯府新的主母。侯爷，这不合规矩。规矩？本侯就是规矩。沈昭宁活着的时候，本侯都不曾把她放在眼里。如今人都死了，还能翻出什么浪？谁啊，大晚上的这么没素质，吵到老娘睡觉了！这黑不拉几的什么鬼地方啊！顾行舟，10余年痴心换不回你一回米，昭宁无颜苟活于世，唯愿来生我的再不失去。只可惜我的孩子是母亲无有，我总不能。我靠！我穿越了，还穿成了超级无敌恋爱脑的侯府主母！啊！有鬼！老娘我还没死透呢，就这么迫不及待的想要抬小三上位了。就这么迫不及待的想要抬小三上位了。沈昭宁，你究竟是人是鬼？侯爷，你说呢？沈昭宁，你少在这里装神弄鬼！既然你没死，那正好，本侯今日就当着你的面把话说清楚。媚儿跟了本侯多年，又为本侯生下儿子，本侯要抬她为平妻，这件事由不得你反对。平妻？我不同意，除非什么？除非我们和离。不过在和离之前，还有几笔账咱们得先算清楚。第一，我嫁入侯府时的嫁妆单子，田产地铺、金银细软，一样不少的还我。第二，这10年我拿嫁妆补贴侯府的，一笔一笔算清楚，折成银子还我。第三，和离后2个孩子的抚养权归我。痴心妄想，那就没得谈。平妻的事，我不同意。你要是硬来，我就去敲登闻鼓，让全京城的人都听听，永宁侯是怎么宠妾灭妻，逼得主母上吊自杀的。到时候丢的是谁的脸，侯爷心里清楚。沈昭宁，你威胁我，将军府早已和你断绝关系，你以为还有谁能给你撑腰？哼，本侯倒要看看一个被娘家扫地出门的弃妇能翻出什么浪来。你们，母亲既然无恙，儿子便先回房了。唉，原主究竟是造了什么孽？孩子不亲，老公不爱，还和娘家人断绝了关系。穿越开局就是一堆烂摊子，老天爷，你是在逗我吧？我带来的嫁妆，如今还剩多少？回夫人，您的嫁妆这些年陆陆续续都拿去给侯爷用了，如今库房里剩下的都是一些不值钱的摆件。我嫁进侯府10余年，那么多嫁妆填进去，侯府的账上总该有进项吧？把侯府的公账拿来我看看。夫人，
公账一向是侯爷身边的人管着，咱们够不着。好家伙，这是拿我的嫁妆养整个侯府啊，可真不要脸。顾行舟他人呢？夫人，您忘了吗？侯爷一直都是住在别院，很少回府。锦儿，锦儿，你脸怎么了？摔的。摔的？摔哪儿了？能摔出巴掌印？是不是有人欺负你了？母亲之前从不过问儿子的事，现在突然来过问，是因为从鬼门关里走了一遭，良心发现了。既然母亲没别的事，那儿子就先行告退了。这孩子，夫人，您别怪大公子，这些年您眼里只有侯爷。大公子被人欺负了回来找你，您总说让他忍着，说不能惹侯爷不高兴。有一回大公子被柳姨娘推下池塘，烧了3天3夜，您都没去看他一眼。我以前真是眼瞎心盲，那顾行舟算个屁呀！从今以后，谁也别想动我孩子一根手指头。松竹书院不是顾家旁支子弟读书的地方吗？锦儿是侯府嫡长子，按理说应该去国子监读书，为何会来这里？侯爷说大公子资质平庸，去了国子监也是丢人，况且国子监束修贵，侯爷说没必要花那个冤枉钱。虎毒尚且不食子呢，这顾行舟真不是个东西。站住！昨日我丢了一块玉佩，有人亲眼看见，是你拿走了，我没有。你不要血口喷人。哦，那你有什么证据证明呢？既然你不肯承认，那我就只能亲自搜你。母亲，说谁没人疼没人爱？说的就是他，怎么了？有本事你打我啊！你爹若没教过你怎么说话，我不介意教教你。你敢打我，我爹不会放过你的！母亲，算了吧。你脸上的伤是谁打的？你说。启禀夫人，奴婢已查明，是因为昨日大公子在书院功课得了甲等，顾公子不高兴，就带人堵了大公子，说他不过是个没爹疼的野种。大公子没忍住顶了句嘴，所以是你打的他。是又如何？我爹说了，我才是侯府世子，我打一个贱种怎么了？有本事你打！你知道这鞭子叫什么吗？金丝软鞭，北疆那边将军们用来驯马，一鞭下去皮开肉绽。你想干什么？跟锦儿道歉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不过是我爹召之即来挥之即去的一条狗。不许你辱我母亲！我说错了吗？你娘当年为了求我爹回府，在别院门口跪了一整夜，淋了一夜的雨。侯爷，锦儿病了，烧得说胡话，一直喊爹爹，求您回府看看他吧。姐姐，侯爷特意让我来转告你，他公务繁忙，没空见你，让你别在这里丢人现眼。不行，锦儿还在家里等爹爹呢。侯爷，侯爷！姐姐何必呢？侯爷心里没有你，
你就是跪死在这里，他也不会多看你一眼。还有那次你摔碎了我娘的镯子，我爹大发雷霆，你可是拿出了整整2箱嫁妆当赔偿呢！你给我闭嘴！住手！特儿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娘，他们欺负我！姐姐，我知道你一直都对我怀恨在心，可侧儿还是个孩子，你怎么能下此毒手？侯爷，你可要为侧儿做主啊！沈氏，你给我跪下，向侧儿道歉！道歉？我何错之有？你身为嫡母，教子无方，纵子行凶。今日你若不给侧儿一个交代，本侯交代，锦儿作为侯府嫡长子，被一个外室子当街辱骂、殴打，你是不是应该给我一个交代？锦儿年长，让着弟弟是应当的。侧儿年幼不懂事，你身为嫡母，难道还要跟一个孩子计较？如果我今日非要计较到底呢？既然你不识抬举，那就别怪本侯不念夫妻情分。来人，把夫人和大公子按在地上，本侯今日便要亲自教教他们规矩。永宁侯好威风啊！永宁侯你好威风啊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敢逼迫本将军的妹妹下跪，这是把我将军府的脸面往地上踩。沈世子，这是我的家事，你管不着吧？沈昭宁是我妹妹，你说这事我管不管得着？你什么你？陆行舟，你给老子听好了！你若是再敢纵容那贱人和野种，欺负我妹妹和我外甥，老子就打断你的腿！你要是觉得本将军在说笑，大可以试试看。滚！沈氏，你等着！哥，谁是你哥？当年你铁了心要嫁他的时候，怎么不记得还有个哥？你倒是狠心，不认我这个哥就算了，这么多年一趟都不曾回去过，是不是连爹娘都不认了吗？行了，别在这儿哭哭啼啼的，叫人看了笑话。若是想家了，就回去看看，娘给你做的桂花糕，年年都备着，年年都等不到人。青罗，你先带锦儿回府处理下伤口，别感染了。夫人，您的手还在流血呢，也得赶紧处理。无碍，你们先回去吧，我还有要事要办。母亲，你该不会又要去找那个男人低头认错吧？果然，每次都是这样。小姐，您终于……将军府重地，闲杂人等不得靠近，请回吧。烦请通报一声，就说昭宁求见父亲母亲。小姐，您别为难小的了，将军亲口吩咐过，谁放您进门，谁就提头来见。
小姐，您这是做什么？快起来！我不起来，是我当年任性，伤了父亲母亲的心。今日我跪在这里，是认错。父亲母亲什么时候愿意见我，我就什么时候起来。小姐，您这又是何苦呢？你这丫头好狠的心啊！10年了，你还知道回来？哼！女儿不孝，让父亲母亲操心了10年，是女儿当年瞎了眼，辜负了父亲的教诲，也辜负了母亲的疼爱。女儿不敢求父亲母亲原谅，今日来是特意道歉的。行了，知错就好，磕头就免了，起来说话。地上凉，快起来！你爹就是嘴硬心软，这些年他嘴上不说，背地里不知道念叨了你多少回。你别胡说，谁念叨他了？开饭！快把小姐最爱的桂花糕端上来。怎么瘦成这样？侯府是不给你饭吃吗？娘，够吃了。谢谢。吃东西的时候少说话。昭宁，今日你回来说知错了，娘信你，但有些话娘得问清楚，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娘，爹，大哥，我准备和顾行舟和离。不仅如此，我还要将2个孩子的抚养权、陪嫁嫁妆，还有这10年补贴侯府的银子，一样不少的要回来。你可想清楚了，和离不是儿戏，一旦开口，就再无回头路。10年前是我眼瞎心盲看错了人，如今我要让那负心夫血债血偿。好，既然你意已决，就放手去做。天塌下来，有将军府给你顶着。顾行舟，你暗算我！那又如何？沈昭宁，你白日里仗着娘家撑腰，在书院门口让本侯丢尽脸面，如今回到侯府后，还不是得乖乖给我跪下认错？顾行舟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沈氏，今日本侯再问你最后一次，媚儿温婉贤淑，又为顾家开枝散叶，本侯要抬她做平妻，你答不答应？侯爷这是要硬来，你可还记得3年前的兖州之事？你说什么？侯爷可是忘了3年前你暗中勾结境外官员，私自挪运粮草的事？沈昭宁，你威胁我！侯爷说笑了，我只是在跟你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从今日起，侯府掌家权完全交给我，中会、库房、下人调度全归我管。作为交换，我同意柳媚儿进府，但只能是贵妾。侯爷若是不答应，那我也不必替你守着这些秘密。好，本侯答应你。来人，把侯府库房钥匙和账册全都送到荣华院。侯爷，不是说好的将库房钥匙交给我吗？掌家权拿到手了，也是时候该算账。顾行舟、柳媚儿，你们欠我的，我会一点一点连本带利的讨回来。夫人，您已经1整天没合眼了，先去休息吧。这账不对。
侯府的公账上3年前有一笔6万两的支出，可我的私账上白纸黑字写着，这6万两是从我嫁妆里挪出去的。好一个永宁侯，算计的真够精的。夫人，那咱们怎么办？我方才已经大概清点过，这上面是侯府全部的田产、铺面、金银器皿、古董字画，以及库房里的东西，拢共算下来，大概值个30万两出头。夫人，您的嫁妆当初可是足足50万两进府的。我的嫁妆这些年一大半都用来贴补侯府了，既然如此，那就拿侯府的家产去填这个窟窿吧。可是夫人，若是被侯爷发现，怕什么？我现在拿着侯府中岁变卖资产贴补侯府家用，名正言顺。等他反应过来，东西早就不姓顾了。夫人，老奴有事禀报。进来。夫人，侯爷让老奴来传话，明日柳夫人入府，侯爷的意思是让夫人张罗一下。哦，侯爷还说了什么？侯爷说柳姨娘温婉贤淑，又是顾家的功臣，不能委屈了。我知道了，你退下吧。夫人，咱们真的要迎那柳媚儿进门吗？好好准备，这可是我给她准备的见面礼。怎么停在了侧门？侯爷明明许诺我的是从正门入府的。夫人，会不会是搞错了？要不奴婢去通报一声。没搞错，夫人吩咐了，姨娘今日入府，走侧门便是。侯爷说过的，是抬我进府做贵妾。姨娘说的是，按大欢律例，妾室入府须走侧门。夫人还特意吩咐奴婢来迎，也是给足了体面。姨娘，请吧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个贱婢也敢教训我！快给本夫人开正门！夫人说了，妾室入府走侧门。这该死的贱婢，等我当上主母，我一定要你好看。沈氏，本侯让你张罗媚儿入府的事，你就办成这样？宴席呢？宾客呢？侯爷来的正好，青罗，把账册拿给侯爷看看。这是什么？侯府的账册，我昨夜熬了一宿，侯府的账全算了一遍。爷猜怎么着？侯府账上空空如也，现银不足300两。怎么可能？侯爷这些年挥霍了多少银子，心里比我有数。若不信，大可自己查。所以今日这宴席，不是我不办，是侯府办不起。你，侯爷，妾身不在意这些虚礼，只要能跟侯爷在一起，就是粗茶淡饭，妾身也甘之如饴。柳姨娘不在意就好。青罗，按规矩，贵妾入府该做什么？回夫人，按大环礼制，贵妾入府须向主母敬茶，行跪拜礼，以示尊卑有序。沈氏，你别太过分。过分？侯爷要抬贵妾，我同意了。侯爷要她入府，我安排了。如今不过是走个规矩流程，侯爷就觉得过分了？柳氏，今日我就问你一句话，你跪还是不跪？侯爷，沈氏，你别欺人太甚。媚儿身子弱，我看这跪拜礼就免了吧。侯爷这话说的有意思。按大业律例，妾室入府向主母敬茶，这是朝廷明文规定的礼制。我若免了他的礼，传出去，
人家只会说永宁侯府没规矩，到时候丢的可是侯爷的脸面。侯爷觉得这里是该免还是不该免？哼！夫人说的是，妾身该行礼的。妾身柳氏给夫人敬茶。洒了，青罗，再倒一盏。柳氏，既然入了侯府，有些规矩本夫人得提前跟你说清楚。第一，每日卯时到荣华院请安，风雨无阻。第二，侯府中柜由本夫人掌管，你院里的一针一线，皆需报备。第三，够了！沈昭宁，你别以为有将军府撑腰，本侯就拿你没办法。本侯的女人还轮不到你这么作贱。还疼吗？有侯爷心疼，妾身就不疼了。沈氏这个毒妇，本侯迟早收拾了她。侯爷别怪姐姐，她也是按规矩办事，妾身身份卑微，受些委屈也是应当的。媚儿，你再忍一忍。沈氏如今有将军府撑腰，不能硬来。但本侯答应你，等我解决了她，这个侯府主母的位置，一定是你的。本侯还有公务要处理，你先好生歇着吧。侯爷慢走。忍，就知道让我忍，老娘都忍了10几年了，是准备忍到沈昭宁老死，还是忍到将军府倒台？夫人慎言，小心隔墙有耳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竟然也敢教教我！奴婢不敢。走，去花园散散心。沈昭宁，今日之仇我记住了。等我当上侯府主母，我一定要让你生不如死。哟，这不是沈昭宁的女儿吗？小姐，雪团又胖了，都快抱不动了。雪团才不胖呢，它是毛多。这不是玉姐儿吗？柳姨娘。你叫我什么？柳姨娘，小姐该回去做功课了，奴婢先带她。本夫人跟小姐说话，哪有你这个贱婢插嘴的份儿？急什么？我又不吃人。来，让我看看，你这猫养的可真好啊！你这畜生居然敢抓我！来人，给我抓住那畜生，直接摔死！
刘姨娘，雪团不是故意的，求您饶了她吧，我替雪团给您赔罪，您要打就打我，求您别伤害雪团。滚开！小姐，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把雪团还给我，还给我！给我摔死这畜生，狠狠的摔！不要！雪团！哭什么哭？真跟你那娘一个德行！我告诉你，你娘眼里只有你爹，什么时候正眼看过你？所以啊，别想着去告状，你娘不会信你，更不会为你出头。这侯府里没人会护着你。小姐，咱们回去吧。怎么烧得这么厉害？奴婢这就去求夫人，给小姐请大夫来。夫人，不好了，玉姐儿出事了！怎么回事？玉儿怎么了？下午小姐在花园里逗猫的时候撞见了柳姨娘，因为雪团不小心撞伤了柳姨娘，她便不分青红皂白的摔死了小姐的猫。小姐现在高烧不退，谁喊都不说话，像是魔怔了一样。青罗，你快去请大夫。明月，快带我去看看玉儿。母亲来做什么？烧成这样，怎么不早来报？是奴婢的错，奴婢该早些发现的。小姐这是受了极大的惊吓，引起高热，来势凶猛。只要今夜能退烧，便无大碍。辛苦大夫了。青罗，带大夫去开方子。明月，再去打盆温水来。母亲现在做这些，不觉得太晚了吗？晚不晚，做了才知道。那妹妹以前发烧的时候，母亲又在哪里？以前是我瞎了眼，以后不会了。玉儿别怕，娘在。每隔1刻钟换一次凉帕子，药熬好了立刻喂下。锦儿，你在这儿陪着你妹妹。母亲要去哪儿？去算账。夫人，柳姨娘已经歇下了您。滚开！姐姐这么晚来找我，可是有什么事吗？姐姐这是做什么？妾身可是哪里得罪了姐姐？
还在装？下午花园里，你对玉儿做了什么？妾身只是恰好遇见了玉姐，和她玩了一会儿而已。玩了一会儿，打伤玉儿，摔死雪团，这是玩？那畜生伤了妾身，妾身不过是教训了他一下，一只猫而已。姐姐至于为了这点小事大动干戈吗？小事？你差点将玉儿害死了，这叫小事？那姐姐打算怎么处置妾身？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难不成打也打了，还要杀了妾身？骂也骂了，杀你？那太便宜你了。来人，把柳姨娘带到玉儿院里去，让她跪在玉儿床前。玉儿的烧什么时候退，她就什么时候起来。沈昭宁，你别太过分，你就不怕侯爷责怪你？侯爷，在这侯府里，中户归我管，内宅归我管，就是顾行舟来了，也得按我的规矩办。放开我！春兴，快去救侯爷！教训完主子，忘了你是吧？夫人饶了奴婢吧，都是柳姨娘让我干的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，杖责20，然后送到人衙子那里去。永宁侯府容不下这种心狠手辣的东西。放开我！你们算什么东西，也敢碰我！沈昭宁，你凭什么罚我？侯爷不会放过你的。青罗，去把他的嘴给我堵上，别吵到玉儿休息。你敢？我可是……夫人说了，姨娘跪在这儿是替玉姐儿祈福的。若是心诚，玉姐儿的烧自然退得快；若是不成，那就多跪一会儿。母亲这次看起来好像真的跟从前不一样了。玉儿别怕，娘在。夫人，你已经一夜没合眼了，快回去休息吧。无碍。烧退了，退了好，退了好。母亲赶紧回去歇着吧，我在这守着妹妹。无碍，锦儿，跟娘过来，我有些话想跟你说。锦儿，从明日起，你就不必再去松竹书院读书了。娘以将军府的名义，给你争取了一个进入国子监的名额。国子监？你是侯府嫡长子，本就有资格去国子监读书。从前是娘糊涂，由着你父亲胡来嘛，以后不会了。母亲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是我的儿子，我为你做什么都是应该的。应该的。10年了，母亲从未过问过一回我的功课，可如今，锦儿，你恨我吗？恨，如何不恨？我恨父亲，恨他宠妾灭妻，恨他不爱我们，从小都没有尽到父亲的责任。可是我更恨母亲，我恨母亲明明是将门之女，明明可以挺直腰板做人，却为了一个不值得的男人一次跪在别院门口淋了一夜又一夜的雨。我更恨我自己，恨自己什么都做不了，恨自己看着母亲受苦却无能为力，恨自己连妹妹都护不住，
锦儿，娘错了。从今以后，母亲不会再让你一个人扛着了。想哭就哭吧，娘在这儿。那母亲接下来打算怎么做？隔离，然后带你们离开。所以锦儿，你要好好努力，将来你就是娘最大的底气。侯爷，副长进去，夫人她。侯爷这是又在发什么疯？哼，沈氏，你竟敢趁我不在欺辱媚儿，谁给你的胆子？不关母亲的事，是那女人欺人太甚，害得妹妹受了惊吓，一直高烧不退。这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滚开！锦儿，锦儿，顾行舟，锦儿可是你亲生骨肉，你怎么如此狠心？不来，来人，把夫人给我带走。放开我！顾行舟，你要带我去哪儿？你身为侯府主母，不修妇德，苛待妾室，本侯今日便让你去祠堂好好反省反省。大公子，你受伤了。大公子，您这是要去哪儿？青罗，你去祠堂外守着母亲，我去搬救兵。侯爷，妾身的膝盖现在还疼着呢，你可要为人家做主啊！沈氏，跪了这么久，你可知错？识相的话，快给媚儿道歉，并让出主母之位。本侯许你体面离开，否则你就在这祠堂里给我跪到死为止。顾行舟，你是被驴踢坏脑子了吗？除了这套，你还会点？你真是不识抬举！侯爷息怒，姐姐性子倔，得慢慢磨。要不先让姐姐在这跪一夜，明日再问。就依你，让他好好反省反省。哼！你们两个守好这里，没有本侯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得进出。是。这是还你昨天的那一巴掌。姐姐这眼神，妹妹不喜欢。你们两个给我打，直到打到她认错为止。姐姐放心，妹妹不会打死你。打死你，侯爷不好向将军府交代，但让你吃点苦头，侯爷是不会说什么。娘是女儿不孝。开门！谁呀？大半夜的！你们是什么人？这是永宁侯府！拦路者杀！沈世子，这是侯府，您这样闯进来，我妹妹在哪儿？夫人在祠堂。少宁！
沈昭慈，你兵擅闯本侯府邸，是要造反吗？造反？你把我妹妹打成这样，我还没问你是谁给你的胆子。哼，沈氏苛待妾室，本侯不过是按家法处置。你要做什么？顾行舟，从今日起，将军府和永宁侯府势不两立，你给老子等着！已经过去3天了，宁儿怎么还不醒？大夫说了，他伤得太重，得慢慢养。都怪我，当初我就不应该手下留情，而是直接废了顾行舟。你小声些，别吵着你妹妹。娘，宁儿，你终于醒了，吓死娘了！爹，哥，锦儿，玉儿呢？玉儿在哪儿？玉儿是不是还在侯府？我得去接她。别动，你后背的伤还没好，大夫说了不能乱动。娘，玉儿一个人在侯府，她会害怕的。昭宁，你别急，快乖乖躺好。3天前，昭慈就已经把玉儿接到将军府了。那玉儿人呢？她现在在哪儿？我要见她。娘，玉儿怎么了？昭宁，你听娘说，玉儿她……娘，玉儿她到底怎么了？你快说啊！锦儿，你说。母亲，妹妹自打那天在花园受到惊吓醒来后，她就不会说话了，也不哭不闹，整天就是一个人坐在那里发呆。大夫说是受了极大的惊吓，伤了心神。什么？快带我去看玉儿！小姐，您就多少吃一口吧。夫人，您可算来了。小姐她已经2天没吃东西了，奴婢实在没办法了。你们都先出去吧。夫人，您的伤无碍。玉儿，娘来了。玉儿，娘知道你能听见。这是雪团最喜欢的玩具，对吗？玉儿，是娘对不起你。这些年来，是娘忽略了你。从小到大，你生病的时候，娘不在；你被欺负的时候，娘也不在。就连从小陪你长大的雪团，娘都没能护住。是娘不好，从今以后，娘不会再这样了。你能原谅我吗？夫人，小姐还好吗？她睡着了。明月，你再去厨房准备些清淡吃食，等玉儿醒了之后，尽量让她吃一些。青罗，你去办一件事，找一只和雪团长得一模一样的白猫，找到之后直接送到这里来。是，夫人。雪团没了，玉儿的心就缺了一块，心病还得心药医，希望这个法子能有用吧。
喜欢吗？玉儿，吃点东西好不好？妈陪你一起吃。伤还没好，怎么不好好躺着？娘，我这日日躺着，骨头都躺散了。再说了，有些事我想尽快跟爹娘商量一下。正好，我也有话问你。你之前说要和离，如今闹成这样，这侯府你是断然不能再回去了。现在你打算怎么办？爹，和离是必然的，但不是现在。为何？难道你还想回那个火坑？娘，我不是要回去，我是要风风光光的离开，而不是像丧家之犬一样被人赶出来。顾行舟欠我的，欠2个孩子的，我要连本带利讨回来。哼，要我说，费那些功夫做什么？不如我直接去永宁侯府，将顾行舟那厮砍了算了。哥，你砍了他倒是容易，那外人会怎么说？会说将军府仗势欺人，会说沈家的女儿蛮横无理。到时候不光我的名声坏了，将军府的名声也会受损。我管他们做甚？谁敢说闲话，我见一个砍一个。宁儿，那你打算怎么做？爹哥，你们可还记得3年前的兖州粮方案？那年兖州战事吃紧，朝廷拨了30万担粮食运往兖州，可那批粮食晚到了半个月，还因此死了好多人。这事我也有印象，当时爹还上书弹劾过押运官。可这事跟顾行舟有什么关系？因为是顾行舟勾结京外官员，暗中将粮草转卖，换了劣质粮草充数，那笔卖粮的银子70%进了顾行舟的口袋。此事当真？当真。顾行舟以为做的天衣无缝，可侯府账册上都记得一清二楚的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些证据，就能狠狠地参顾行舟一本了。夫人，不好了，小姐不见了！夫人，不好了，小姐不见了！你说什么？什么时候的事？回夫人，奴婢方才去厨房给小姐拿点心，回来人就不见了，那只小白猫也不见了。这孩子怕不是为了追猫跑了出去？我要去找玉儿。胡闹！你连路都走不稳，出去能干什么？赵慈，你去找，多带些人，把侯府周围翻个底朝天，也要找到玉儿。是。不行，我也要去找玉儿。宁儿，你伤还没好。娘，玉儿现在不会说话，她要是落在坏人手里，连喊救命都不会。我必须去。夫人，您还受着伤呢，要不咱们还是先回去吧。世子一定能找到小姐的。不行，不找到玉儿，我不放心。这是玉儿的，玉儿一定就在附近。夫人，这巷子一眼就望得到头，是条死胡同，小姐不可能在这儿的，咱们还是去别处找吧。这是哪儿？哟，醒了，正好，不然哥几个还怕弄个没反应的，那多没意思啊！这小美人还是这辈子头一回见，这票买卖干得真他娘值了！嘿嘿。你们是谁？我可是永宁侯府的人，你们敢动我，就不怕死吗？永宁侯府要你命的正是你们侯府的人。胡说什么？就你话多！小美人儿，你就别问了，问了也白搭。谁派我们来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今晚你得伺候好哥几个。那人给了你们多少钱？我出双倍，3倍也行。3倍，那位夫人给的可是黄金。哥儿几个虽然贪财，但也不是那不讲诚信的人，
拿人钱财，替人消灾，可不是嘛？那位夫人说了，让咱们好好伺候你，伺候完了再画押认罪，说你私通外人，败坏侯府门风，到时候侯爷休妻就顺理成章了。果然是柳媚儿那个贱人搞的鬼。哥，二哥，都别跟他废话了，你瞧他这小脸红的，我都快等不及了。小美人儿，就乖乖从了我们吧。哎，快让开，否则你们的下场就和他一样。臭娘们儿，竟敢威胁老子，找死！臭娘们儿，你！站住！夫人饶命！夫人饶命啊！小的就是拿钱办事，是侯府那位柳夫人，是她让我们干的。她说只要毁了您的清白，侯爷就会休了您。到时候等他坐上主之位，还答应再给我们100两黄金。他在哪？不知道，他只让人传话，说事成之后把你送到城东土地庙。少年别怕，我来救。这阿言，沈昭宁，等我长大了，我一定要娶你为妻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是全京城最好看的姑娘，而且你上回帮我打跑了欺负我的那几个小子，太厉害了。我娘说了，娶媳妇就要娶厉害的，这样以后就没人敢欺负我了。可是你连我都打不过呀。那我以后好好练武，等我变得比你厉害了，我就来娶你。好呀，那你可要快点，不然我可能就跟着别人走了啦。不行，你等着我，我一定会娶你为妻的。那我们拉钩，拉钩上吊，100年不许变。你不是在边疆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怎么这么疼？放开我！你中药了？我知道，你快放开我！不放。昭宁，这药不解会很伤身体，我可以。不用。你干什么？我说了，我可以。陈王殿下，男女有别，还请自重。你还是跟小时候一样倔。
再也不敢了。再敢动一下，小心你的脑袋！玉儿，我要去找玉儿。你放心，玉儿我已经找到了，并送回将军府了。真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放我下来！别动，你连站都站不稳了，难道是要爬回将军府去见你女儿吗？里面那3个畜生，无论死活，一并送到将军府去。陈王殿下，多谢你替我们寻回玉儿，我妹妹就不劳你费心了。她受了伤，又中了药，不宜移动。这是我的妹妹，我自会照顾，还请殿下请松手。哥，没事了，哥在。殿下还有事吗？那3个歹人，我已命人押送过来，如何处置，全凭将军府抉择。有劳殿下，天色已晚，殿下请回吧。沈世子，令妹的事，本王不会袖手旁观。若将军府需要帮手，将军府的事，不劳殿下费心。送客。娘，玉儿，玉儿呢？玉儿没事，你先躺着。娘，哎，娘在这儿呢，没事就好，没事就。宁儿，宁儿，母亲。大夫，我女儿她怎么样了？小姐身上有伤，又中了药，还强行用刀伤刺激自己清醒，伤了元气。这一路撑到现在已是极限。那她什么时候能醒？老夫开几副药，快则3、5日，慢则7、8日便能醒来。只是这期间绝不能再受任何刺激了。侯爷，这糕点是妾身亲手做的，您尝尝。沈氏那边可有消息？听说在将军府养伤呢。侯爷，那日之事，不必再提。沈昭慈断本侯一臂，本侯迟早要他还回来。侯爷，姐姐既然回了娘家，这侯府上下如今都是妾身在打理。妹儿辛苦了，等本侯解决了沈家，这侯府主母的位置就是你的。爹娘，你们看，我抓到一只好大的蝴蝶。侧儿真厉害。侧儿过来，让爹看看。可真是幸福的一家3口啊！沈昭宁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沈氏，你带兵闯入侯府，是要造反吗？造反？侯爷说笑了，我带的是娘家的亲兵，顾的是我自己的安危。至于这3个，柳姨娘，你可认识他们？姐姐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会认识这种地痞流氓？不认识。那你来说，你可认识他？
认识认识。那天就是这位夫人找到我们，说只要能毁了您的清白，事成之后就给我们100两黄金。你胡说，我根本不认识你。柳夫人，你不能翻脸不认人啊！证据确凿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侯爷，妾身是冤枉的，是他们合起伙来要害我。沈氏，你擅妒成性，从媚儿入府那日起就处处针对她，如今又弄出这些乱七八糟的，谁知道这些人是不是你串通好了来陷害她的？哦，那侯爷的意思是我找人打断自己的骨头，还是我让人给自己下药？你，侯爷信也好，不信也罢，今日我来不是来跟你商量的。来人，把柳媚儿给我拿下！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侯爷，侯爷救我！沈昭宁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这里是永宁侯府，不是你将军府。侯爷说的对，这里是侯府，可侯府主母遭人毒害，我这个当家主母难道连审个犯人的资格都没有吗？我请问，侯爷作为一家之主，柳媚儿指使歹人谋害主母，按大欢律例，又该当何罪？你说是他指使的，就是他指使的，就凭一个地痞的胡言乱语，能证明什么？侯爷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就是想为他脱罪，也好脸编个像样的理。侯爷，妾身是被冤枉的，妾身跟了你这么多年，你还不信我吗？求求你放了我娘吧，我娘不是坏人。侯爷当真是铁石心肠啊！既然侯爷不说话，柳梦儿就让我处置了。来人！爹，你说话，你快救救我娘！侯爷，救我，妾身冤枉啊！沈昭宁，你到底怎么样才能放过媚儿？想放过她，那还不容易。侯爷只需要答应我3个条件，我就放了她，如何？什么条件？第一，我嫁入侯府时的嫁妆、金银细软、田庄铺子加起来价值共计50万两，我要你一分不少的全部归还。可以。第二，2个孩子的抚养权归我。这2个废物不要也罢。哼，这条本侯爷答应。然后呢？第三，侯爷签下休夫书，从此我沈昭宁和你顾行舟一拍两散，再无瓜葛。休夫？荒唐！沈昭宁，你疯了吧？自古以来只有夫休妻，何来妻休夫一说？这第3个条件，本侯不答应。沈昭宁，你莫要仗着将军府撑腰就无法无天。本侯今日就算是不答应，你能奈我何？侯爷说的对，我确实不能拿你怎么样，但他嘛，侯爷可就管不到了。侯爷，救我！青罗，张嘴，给我狠狠打，一直打到侯爷点头为止。侯爷，侯爷！沈昭宁，你……侯爷别急，这第1巴掌打的是他指使歹人毁我清白，第2巴掌打的是他害我女儿受惊失语，接下来还有呢。这第3巴掌打的是他不知尊卑，以下犯上。侯爷，救我！夫人，手疼。换人。够了！怎么，侯爷这是心疼了，还是想疯了？你侯爷别急，慢慢想。我今日带了这么多人，一个打累了就换下一个，轮着打，打到天黑都行。
就是不知道柳姨娘这张如花似玉的脸还能挨几下。侯爷救我！给我继续打！住手！本侯答应你。侯爷既然答应了，那就签字画押吧。沈昭宁，原来你早就准备好了。不然呢？难不成侯爷以为我今日是来跟你叙旧的？侯爷若是不想签，那便不签。只是柳姨娘这张脸，签，本侯签还不行吗？青罗，收好。青罗，这是什么？58万两。沈昭宁，你的嫁妆明明是50万两，这怎么还多出来8万两？多出来的8万两是这10年我拿嫁妆补贴侯府的利息。侯爷不会以为白用我的嫁妆这么多年不付利息吧？利息？沈昭宁，你侯爷若觉得不合理，大可以去官府告我。只是到时候丢的是谁的脸，侯爷心里清楚。所以这58万两，侯爷打算什么时候还？丢的是谁的脸，侯爷心里清楚。所以这58万两，侯爷打算什么时候还？本侯一时之间拿不出这么多现银，你给我1个月时间，本侯定将银子凑齐。侯爷怕是误会，这58万两银子，我要今日当场结清。什么？那可是58万两现银，侯府中准一直是你在管着，账面上剩多少银子你最清楚不过了。是啊，账面上仅剩10万两银子，虽然银子不够，可侯府有东西啊，那些田产、铺面、古董字画，加起来怎么也能凑出个30、40万两。剩下的，侯爷不是还有好几间铺子在柳姨娘名下吗？卖了凑一凑，总能凑齐的。不行，那是我的！给我搬！这侯府里但凡能换银子的，全都搬走。是。沈昭宁，你敢？我为何不敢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来人，快给我拦住他们！侯爷大可拦一个试试，就是不知道是我们沈家的刀快，还是侯爷的头硬了。你，沈昭宁，你别欺人太甚。侯爷这话说的不对，我不过是在讨回属于我自己的东西，何来欺人太甚一说？夫人，能搬的差不多都搬了，差不多了，剩下的那些破烂不值几个钱，就赏给侯爷了。行了，放了他吧。柳姨娘，不对，如今该叫你柳夫人才是。你不是一直想要这主母的位置吗？如今这位置我让给你了，你可得好好坐着，别坐不了2天就被人拽下来了。顾行舟，从今日起，我沈昭宁与你恩断义绝，你的侯府，你的荣华，一切都再与我无关。走吧，跟娘回家。哭，你还有脸哭？你说你闲着没事儿去惹沈昭宁干嘛？这下好了，害本侯丢尽了颜面。可算回来了，让娘看看伤好了没有。娘，都好了。你呀，就知道逞强，说走就走，连个招呼都不打，你是要急死娘吗？
爹，女儿让您担心了。回来了就好。听说你直接把侯府搬空了？怎么？是不是觉得我很恶毒？放屁！谁敢说我妹妹恶毒？老子打断她的腿！我巴不得你把那锁的皮都扒了。赵宁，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和离书已经签了，嫁妆也拿回来了，2个孩子的抚养权也在我手里。从律法上说，我和顾行舟已经没有关系了。那你就这样放过他了？这是什么？这是顾行舟这些年勾结京官、中饱私囊、挪用粮草的全部证据。这些证据你从哪里得来的？我在侯府长家那几日，从书房的墙缝里翻出来的。好家伙，这上面牵连的官员，少说有10几个吧？17个，从上到下，从京官到地方，全是他这些年经营的人脉和棋子。宁儿，你既然有这些证据，为何不早些拿出来？这些证据一旦递上去，朝廷必然彻查。但顾行舟在朝中经营多年，若只凭这些账册，他大可以推出几个替死鬼，自己全身而退。而我要找到更确凿的证据，要他顾行舟永世不得翻身。终于，这么多年，终于轮到我坐这个位置。恭喜夫人，您盼了这么多年，总算熬出头了。把库房钥匙拿来，我要清点一下府里的家当。夫人，库房钥匙在管家手里，要不奴婢去请管家过来。那还不快去！沈昭宁那个贱人，走就走吧，把东西搬得这么干净，倒显得我这当家主母寒酸了。瞧这正厅里空荡荡的，快挑些值钱摆件摆上来，不然来客了还以为我们侯府破落了呢。回夫人，库房里值钱的东西都被沈夫人搬走了，剩下的都是一些寻常物件，不值几个钱。什么叫不值几个钱？那些古玩字画呢？沈夫人走的时候，能搬的都搬了，库房里现在只剩下几口空箱子和一些破损的桌椅板凳。那就去买。回夫人，如今侯府现银不足100两。100两？偌大一个侯府，只剩100两？沈昭宁，侯爷，府里账上就剩不到100两银子，库房也空了，这日子可怎么过？你来找我就是为这事儿？如今妾身身为侯府主母，要管着侯府所有的吃穿用度，妾身手里还有些嫁妆，可以先拿出来应急。可那点东西撑不了多久。侯爷能不能想想办法，先挪些银子回来？银子？你还好意思跟我要银子？若不是你自作主张去找沈昭宁的麻烦，侯府会变成今天这副模样。可是侯爷，妾身做那些事也是为了您啊。为了我，你
你不过是想坐上主母的位置罢了。侯爷怎么能这么说？妾身跟了您10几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行了，别在这哭哭啼啼的，府里的事你自己想办法，本侯还有正事要办。侯爷，您要的酒来了，客人们还没到吗？要不要把菜撤下去热一热？不必，放下酒，出去。侯爷，小的来替我家老爷传句话。我家老爷今早染了风寒，实在起不了身，今日怕是不能来陪侯爷喝酒了，改日一定登门赔罪。侯爷，小的也是替我家大人来传句话。京郊的庄子突然出了急事，大人一早就赶过去了，走之前千叮万嘱，让小的来跟侯爷赔罪。侯爷，我家老爷说户部临时有要务，实在走不开，改日他做东，再请侯爷赏光。都来不了。回侯爷，我家老爷确实是病了。行了，滚！一群忘恩负义的东西！王通那厮，当年不过是个7品小官，若不是本侯在户部替他说话，他能有今天？李茂的绸缎庄，当初差点被对家击垮，是本侯借了他5000两银子才活过来。如今本侯不过是手头有点紧，想让他们帮衬一二，结果一个个跑得比兔子还快。本侯怎么就忘了呢？那些人从前巴结本侯，图的不过是将军府的事。如今沈昭宁走了，将军府成了仇家，谁还会把本侯放在眼里？本侯怎么就忘了呢？如今侯府唯一的出路，就是让沈昭宁回来。对，我得去找沈昭宁。侯爷慢走，欢迎下次再来。永宁侯，你来做什么？他这是……别管他，进去通报。这不是永宁侯吗？怎么跪在将军府门口？你没听说沈小姐把他给休了？她如今这是来求原谅的吧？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夫人，不好了，永宁侯来了，如今正在大门口跪着。他心里打的什么算盘，我比谁都清楚。如今侯府失势，不过是想求我回去罢了。夫人，围观的百姓越来越多了，要不要把他赶走？不必理会，既然他想跪，那就让他跪着。都跪了4、5个时辰了吧？活该！宠妾灭妻的时候怎么不想想今天？
要不要给他口水喝？别真死在咱们门口。小姐说了，不用理他，这一切都是他自找的。我不信，沈昭宁爱了我这么多年，他只是气我将柳媚儿带回了府，他不会这么狠心的。昭宁，我就知道你舍不得让我。陈王殿下，家父已在正厅等候。劳烦沈小姐亲自相迎。请。沈昭宁，永宁侯倒是好雅静，跪了一整天也不怕膝盖废了。沈昭宁，怪不得你急着跟本侯和离，原来早就勾搭上了别的男人。沈昭宁，怪不得你急着跟本侯和离，原来早就勾搭上了别的男人。水性杨花的女人，我水性杨花，我与陈王之间光明正大，不像某些人，一边占着正妻的嫁妆，一边养着外室。永宁侯，慎言！本王与沈小姐清清白白，你若再出言不逊，休怪本王不客气。侯郡下是铁铁不过有一说一，沈小姐和陈王殿下站在一起倒是般配。嘘，你小声点，万一王爷脑袋不想要了。侯爷若是没别的事儿，还请回吧。沈昭宁，你就这么狠心？10年夫妻，你当真一点情分都不念？情分？顾行舟，你让我跪在别院门口淋雨的时候，可曾念过夫妻情分？你纵容柳媚儿欺辱我的孩子的时候，可曾念过父子情分？你挪用我的嫁妆养外室的时候，可曾念过半点情分？所以今日也不必跟我谈什么情分。昭宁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10年夫妻，是我糊涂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可孩子们是无辜的啊，锦儿还小，玉儿又生了病，他们不能没有父亲啊。昭宁，你想啊，如果将来锦鲤科考入仕，同窗问起他的父亲，他怎么说？玉儿及笄一亲，人家打听他的出身，会怎么想？昭宁，你就看在孩子的份上回来吧。我发誓，从今以后一定好好待你和孩子们。说完了。大鼻涕过河，你知道甩了。这10年来，你这个父亲除了给了他们一个姓氏，你还给过什么？至于你说的那些，锦眼科考入仕，凭的是他自己的本事，不是他爹是谁。玉儿及笄一亲，难道将军府的门楣还不够高吗？来人，把这个不知廉耻的东西给我打出去！是。沈昭宁，你敢！沈昭宁，你这个毒妇，你不能好死啊！嘴巴放干净点！心疼吗？心疼什么？他配吗？
爹，陈王殿下来了。陈王殿下突然到访，老臣有失远迎。沈将军客气，本王冒昧登门，是为令外孙女之事。这位是太医院的王院判，专精儿科。本王听闻令孙女受了惊吓，特请她来诊治。多谢殿下费心。不必多礼，孩子要紧，先让院判看看吧。有劳院判了。昭宁，你带路。玉儿，娘带了一位大夫来给你看看。别怕，不疼的。院判，玉儿她怎么样？令爱的身子已无大碍，只是这失语之症如何？是心因所致。他因为受了极大的惊吓，心神受损，这才说不出话来，并非喉舌之疾，药石难以速效。那可有什么治愈的法子？法子有，但不在药上，需亲人多陪伴，多说话，多鼓励，让他慢慢放下心中恐惧。等他愿意开口的时候，自然就开口了。有劳院判了，明月，送院判出去吧。是，院判请。多谢殿下。你我之间不必多礼，本王做这些不图回报。3日后，宫中举办百花宴，这是给你的请柬。你脱离京城贵妇圈太久，也该出去走走了。那些人虽然势利，但有些场合少不得要应付。可玉儿还没好利索，我放心不下。太医说了，玉儿这病急不得，需慢慢养。你若整日闷在府中，反倒容易胡思乱想。昭宁，我知道你不喜欢那些应酬，可你如今不是一个人，你还有2个孩子，有些路你终究要走。殿下说的是，我再想想。请柬我送到了，去与不去，你自己拿主意。宁儿来了，过来坐。娘，陈王送来了百花宴的请柬，我拿不定主意，去还是不去。陈王说的不错，你这些年一心扑在顾行舟身上，京城里那些贵妇圈早就把你忘了。如今你和离归家，正是该重新走动的时候。可是，娘不是逼你，只是你若整日闷在府中，外头那些人会怎么说？会说将军府的女儿被休回家，连门都不敢出，到时候丢的不只是你的脸面，还有将军府的脸面。去吧，带上玉儿，让她也跟着出去走走。太医不是说要多陪她说说话吗？外头热闹，兴许对她有好处。带玉儿去。百花宴上人多，各家女眷都会带孩子去。玉儿这个年纪，本该多结交些同龄的姐妹，老闷在府里反倒不好。好，那我带玉儿去。这才是我沈家的女儿。去吧，好好准备，别叫人看清了去。
瞧，那不是沈家那位吗？可不是，听说他把永宁侯给休了，还把永宁侯府给搬了个精光，倒是个厉害的。换了旁的女子都恨不得找条地缝钻进去，他倒好，还大摇大摆的来了。人家有将军府撑腰，怕什么？昭宁，许久不见了，你母亲身子可好？劳夫人挂念，家母一切安好。姐姐还能站得住吗？柳夫人来了。哟，姐姐也在呢，我还以为姐姐不会来呢。毕竟姐姐如今的身份，来这种场合，怕是有些不合适吧？哦，有什么不合适的？姐姐忘了，你现在可是下堂妇。哦，那柳夫人，你又以什么身份来的？我自然是永宁侯府的主母。永宁侯府的主母。哦，那柳夫人又以什么身份来的？我自然是永宁侯府的主母。永宁侯府的主母。他还真把自己当主母啦！我可听说永宁侯府如今连100两银子都拿不出来了，也不知道这永宁侯府的主母有什么好当的。各位夫人说笑了，侯府再怎么说也是侯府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是吗？那柳夫人头上戴的赤金布翎还是去年的老款式呢。柳夫人，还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。您请说。你这身大红被子，没人告诉你吗？侯府主母暗制该穿正红织金，可你这身分明是妾室穿的平红。你，柳夫人，柳念别动气，我们不过是好心提醒。沈昭宁，你别得意，你以为搬空侯府就赢了？我告诉你，如何？难不成你还想动手？皇后娘娘驾到！参见皇后娘娘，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都平身吧。这位是回娘娘，是永宁侯府的新夫人柳氏。永宁侯府。这百花宴上，本宫倒是头一回见到穿品红的。沈家丫头，许久不见了，你母亲身子可好？本宫有些日子没见她了。劳娘娘挂念，家母身子康健，前些日子还念叨着说改日进宫给娘娘请安。你母亲上次给本宫带的那罐桂花酱，本宫到现在还舍不得吃完。
回去记得告诉你母亲，没事儿多进宫来陪陪本宫。皇后娘娘对沈小姐倒是亲厚，说到底，她还是将军府的女儿，不看僧面看佛面。沈丫头，本宫听说你与永宁侯和离了。回皇后娘娘，是和离了好。有些人家门楣虽高，里头却安扎得很，待久了反倒脏了自己的鞋。今日花开得好，光站着赏花未免无趣，不如来场作画比赛，就以这园中百花来题，如何？娘娘好雅兴。只是我等粗手笨脚的，怕是画不好，让娘娘见笑。不必拘礼，画得好不好另说，图个乐子罢了。我今日一定要拔得头筹，要让沈昭宁那个贱人好看。月儿，想不想画画？别怕，娘陪着你，你画什么都可以，画不好也没关系。有些人啊，自己不会画，还要拉着孩子丢人现眼。玉儿画得真好。画得还行，只是用力太猛，反倒失了牡丹的雍容。这猫画得真好，活灵活现的像活的。小玉儿，这是你画的？很好，要是这个地方再改一笔，就更好了。来，本宫教你。画画和做人一样，有时候只差这一笔。今日这作画比赛，本宫看了一圈，当属小玉儿这幅《猫系花丛图》最有灵气。本宫以为当推第一。确实画得不错，这孩子有天赋。虎父无犬女，永宁侯府的孩子果然……我们玉儿真棒。沈昭宁，又是沈昭宁，连他的女儿都要跟我作对。上次没弄死他，真是可惜了。都沈昭宁那个贱人，今天让本夫人丢尽了脸。这真是巧了，真是说什么来什么。小兰，你去那边守着，别让人过来。夫人，这让你去就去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玉姐儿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你娘呢？
才画画的时候不是挺能耐吗？皇后娘娘都夸你呢。你娘那个贱人抢走了我的一切，你倒好，还在皇上面前出风头。哭？哭什么哭？你娘不是挺厉害吗？让她来救你啊！没用的东西，跟你娘一个德行！住手！小姐，滚开！姐姐来的正好，我正跟玉姐儿说话呢。玉儿，别怕，是娘。柳媚儿，姐姐这是做什么？我就是看玉姐儿一个人在这儿，过来陪她说说话。柳媚儿，看来是上次的巴掌没吃够啊。玉儿，他刚才哪只手碰着你，你就打哪只。沈昭宁，你敢！玉儿，你记住，有人欺负你，你就还手，还了手，他才不敢有下次。你敢动我，我可是……娘，他掐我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皇后娘娘明鉴，妾身方才见玉姐儿一个人在这儿，好心过来陪她说话，谁知姐姐冲过来就给了妾身2巴掌，还教唆孩子打人。沈家丫头，你说。回娘娘，是柳氏无故将玉儿推倒在地，还掐她，臣子这才迫不得已动了手。小玉儿，过来让本宫看看。疼不疼？疼。柳氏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娘娘，妾身真的是冤枉的，是沈昭宁他陷害我。陷害你？你是说一个小孩子能故意伤害自己来陷害你？本宫记得方才在宴上你就对沈家丫头出言不逊，如今又对一个孩子动手，这就是永宁侯府的规矩。来人，传本宫懿旨，永宁侯府柳氏言行无状，欺凌幼童，即日起禁足侯府1个月，无诏不得外出。娘娘，妾身知错了。另派宫中教养嬷嬷1名，去永宁侯府教柳氏规矩。什么时候学好了，什么时候再出门见人。小玉儿，你今日的画本宫很喜欢，改日进宫，本宫再教你画画。这孩子是个有灵气的，好好养。谢娘娘。沈昭宁，你别得意，皇后娘娘不过是看在将军府的面子上才偏袒你，明明是你欺人太甚。你柳媚儿，本夫人给过你机会，你若安安分分做你的侯府主母，没人会动你，可你偏要作死。既然给脸不要脸，那这主母的位置你也别做了。沈昭宁，你想干什么？玉儿，我们走。对了，明日一早我会送你们一份大礼，记得收。妹啊，这么晚了找我们可是有急事。爹，哥，今日在宫中，柳媚儿对玉儿动手了。玉儿没事吧？好在我及时赶到，皇后娘娘也罚了柳媚儿。可只要顾行舟不倒台，柳媚儿就不会消停。与其日日提防，不如斩草除根。你是说兖州粮草案？是，一本账册不足以定他的罪，但只要找到3年前兖州粮草的押运官周明远，拿到他的供词，就能让顾行舟永无翻身之地。这事交给我去办。不必去了。爹，
这是陈王殿下今日差人送来的周明远的亲笔供词。陈王为何要帮我们？不管他为何要帮，这份人情将军府记下了。爹，有了这份供词，加上账册，顾行舟再无翻身的可能。明日早朝，请爹弹劾顾行舟。好。10年前你嫁进侯府，爹就说过，顾行舟不是良配。你不听，爹也拦不住。如今你终于看清了，明日爹就替你把这一剑给补上。有事启奏，无事退朝。臣有本启奏。沈爱卿何事？臣要弹劾永宁侯3年前勾结京外官员，私自挪运兖州粮草，以次充好中饱私囊，致使前线将士粮草不济，延误战机，死伤无数。啊！这是什么？沈将军，你在胡说什么？不能因为我跟令拉和离，你怀恨在心就血口喷人，还请陛下明鉴。沈爱卿，你可有证据？臣有。这是永宁侯府3年前的暗账，上面清清楚楚记录着每一笔赃款的去向。30万担粮草换成劣质粮草充数，剩余银两7成进了顾行舟的口袋，3成分给了参与此事的17名官员。顾行舟，你还有何话说？陛下，这账册是假的，是沈重山伪造的。他与臣有私怨，故意陷害臣。伪造！侯爷说这话也不怕闪了舌头。这账册上分明印着你侯府的私印。顾行舟，朕再问你一遍，兖州粮王案跟你有没有关系？顾行舟，朕再问你一遍，兖州梁孙案与你有没有关系？陛下，臣是被冤枉的。是沈重山父女合谋陷害臣，沈昭宁与臣和离时搬空了侯府，这账就是从侯府偷走的。陷害？那这封信，侯爷又该作何解释？陛下，这是兖州押运官周明远的亲笔供词。周明远3年前因梁泽案被革职查办，发配岭南，他已全部招供，指使他以次充稿的正是永宁侯顾行舟。不可能，周明远他怎么？侯爷是想说他收了你的封口费不会开口，可惜侯爷忘了，银子买得了一时，买不了一世。够了，顾行舟，3年前兖州战事吃紧，30万担粮草关乎前线数万将士的性命，你竟敢从中牟利，致使粮草不济，延误战机，你可知罪？臣知罪。这可是杀头的大罪呀！是啊，永宁侯府怕是要完了。来人，剥夺顾行舟永宁侯爵位，打入刑部大牢，待案情查清，一并论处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兖州粮方案牵连甚广，着3苏会诊，彻查到底，涉案官员一个不留。陛下英明。夫人，这杏仁糕是厨房新做的，您尝尝可爱合口味。还不错，比沈昭宁在的时候强多了。是，如今夫人才是侯府的主母，自然不一样。侯爷去了何处？怎么上朝这么久了还没回来？奴婢不知，许是在哪个同僚府上议事吧。议事？他那些同僚如今还剩下几个愿意搭理他的？何人在外头喧哗？你们是什么人，竟敢擅闯侯府？皇上有旨，还不速速跪下接旨！永宁侯顾行舟勾结京官，挪用粮草，中饱私囊，罪证确凿，
奉陛下旨意，革去永宁侯爵位，查抄侯府所有家产充公，府中一干人等押入刑部候审。不可能！怎么，你这是要抗旨？住手！都给本夫人住手！这是侯府，你们不……侯府，从今日起，这世上再没有永宁侯府了。柳氏，陛下有旨，侯府所有人一并押入刑部大牢。走吧，别让杂家动手。沈昭宁，又是你！这是怎么了？永宁侯府怎么被抄家了？听说是永宁侯勾结京官，贩卖俄州粮草，害死了好多人。多谢殿下。谢什么？兖州案的关键证据，那封周明远的亲笔供词，是殿下送来的。本王不过是顺手为之，顾行舟作恶多端，早该有此报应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要谢谢殿下。昭宁，其实你不用和我那么客气的。侧儿别怕，娘在。沈昭宁，你这个贱人，我要杀了你！沈昭宁，你这个贱人，我要杀了你！是你，都是你害的，你毁了我的侯府，毁了我的一切。我毁了你，柳媚儿，是你自己选的。你胡说！是你勾引侯爷在先，是你扒着主母的位置不放。我勾引他，当年是顾行舟求娶的我。我嫁入侯府时10里红妆，满京城谁不羡慕？可你呢？你做了什么？你抢我的丈夫，花我的银子，辱我的孩子。如今侯府没了，你问我为什么？因为你跟错了人，做错了事。你个毒妇，你不得好死！你以为扳倒侯爷你就赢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！把他的嘴堵上！走吧，再看也无益。殿下说的对，这一切都过去了，我也要开始新生活了。都怪沈昭宁那个贱人！侯爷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我能有什么办法？那咱们怎么办？难不成就这么等死吗？我在这刑部大牢待了3天，观察过了，他们每日子时换班，有2刻钟的空档。北边的墙根有个狗洞。侯爷，原来你早就打算好了。难不成真在这里等死？兖州案牵连17名官员，皇上震怒，3司会诊。你觉得我还有活路？你先帮我逃出去，等我到了北疆，投奔旧部，还有翻身的机会。那我们怎么办？带着孩子逃不出去，你先留下照顾他，等我安顿好了，再回来接你们。侯爷，你要丢下我们母子？什么叫丢下？这是权宜之计。你留在这里，朝廷不会为难一个女人和一个孩子。等我到了北疆，站稳脚跟，自然会想办法救你们出去。
子时3刻，狱卒换班，你帮我拖住他们，我趁机逃出去。等我安顿好就回来接你们。好，我帮你。这大半夜的，困死个人。忍忍吧，马上就能换班了。求求你们救命啊！我儿子一直高烧不退，求你们给他请个大夫吧！大半夜的，哪来的大夫？别折腾了，等天亮了再说。茶爷，求求你了，孩子烧得厉害！茶爷，求求你们了！我就这一个儿子，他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也不活了。行吧，行吧，我去找找职业的医官。夫人，陈王殿下派人送了些东西来。什么东西？一筐荔枝，说是岭南快马加鞭送来的，今早刚到，还带着露水呢。那就收下吧。夫人不看看？一筐荔枝而已，让小厨房洗好，给孩子们尝尝鲜。是。等等。夫人可还有别的事？送东西来的人可还说了什么吗？哦对，陈王殿下还派人捎了一句话来，说是邀请夫人明日去赏荷。夫人，要我去回绝了吗？娘亲，我想去画荷花。沈昭宁，都怪你，害得本侯丢了爵位，没了家产，像条丧家之犬一样躲在这破庙里。这一切都是拜你所赐，本侯要杀了你！沈昭宁，你等着，本侯一定会亲手杀了你！娘，这里的荷花开得比御花园里的还好看呢。那是自然，御花园的花是给人看的，这里的荷花是长在湖里的，自在。赵宁，怎么来的这么早？殿下不也来得这么早？早晨让人冰镇的莲子羹，尝尝。殿下有心了。本王记得你小时候最爱吃这个，每年夏天荷花一开，你就会缠着崔夫人做莲子羹。殿下的记性倒是好。你的事，本王都记得。我现在已经不爱吃了，我去看看玉儿他们。沈昭宁，你去死吧！昭宁，来人，给我抓住他！青罗，看好景儿和玉儿。哎呀！昭宁，你撑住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
沈昭宁，你这个贱人，你怎么不去死啊？押回大牢，等候发落。走，走。侯爷，你怎么又被抓回来了？你不是说到了北疆就……闭嘴！都怪你，要不是你，本侯怎么会落到这步田地？侯爷，我做那些事不都是为了你吗？为了我？你找那几个流氓去毁沈昭宁清白是为了我？你去欺负他的孩子是为了我？陈王殿下，沈夫人，人已经关回去了，就在里面。带路。顾行舟越狱加行刺，罪加一等。10年夫妻，最后落得刀剑相向。顾行舟，你可曾后悔？昭宁，我知道错了，10年夫妻是我对不起你，可那些事不全是我的主意啊，都怪柳媚儿那个贱人，是她蛊惑了我。侯爷，你说什么？都是柳氏贪得无厌，眼中的事也是他撺掇的。你胡说！眼中的事我根本不知道。昭宁，你听我说，我真的是被这个女人蒙蔽了双眼，我对你还是有感情的。顾行舟，你个王八蛋！是他，一切都是他蛊惑的，眼中的事也是他撺掇的。他说反正天高皇帝远，查不到的。你胡说！眼中的事我根本不知道，是你自己贪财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昭宁，你听我说，我真的是被这个女人蒙蔽了双眼，我对你还是有感情的，我真的有心。顾行舟，你个王八蛋！我跟了你10几年，给你生了儿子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？如今出了事，你却把一切都推到我头上。若不是你贪得无厌，整日撺掇我去争去抢，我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？我贪得无厌，顾行舟，当年是谁跪在我面前说要娶我的？是谁说沈昭宁不过是个摆设，心里只有我的？你说啊，怎么不说了？没想到10几年来，我爱的男人竟是如此的不堪，都怪我瞎了眼。娘，你怎么了？侧儿，娘没事，你别怕，娘在。走吧。侧儿，你说娘是不是瞎了眼？娘，侧儿别怕，娘这就带你走。你疯了！来人啊，走水了，快放我出去！顾行舟，跟我一起下地狱吧，下辈子我再也不要遇见你了。夫人，陈王殿下来了，在前厅和将军说话，说是来送今年新贡的桂花酿，顺道看看小姐的身子好些了没有。他倒是会挑时候。殿下方才还问奴婢，夫人近日可有好好吃饭？说上回见您又清减了些。不是说带了桂花酿吗？桂花酿是给沈将军的，这盒桂花糕是给你的。宫里的御膳房新琢磨的方子，我尝了一块，不甜，你应该喜欢。殿下有心了。你每次都说这一句，因为殿下每次来都带东西。不带东西，怕你不让我进门。味道确实不错。昭宁，上回我在荷花池边说的话，你考虑的如何了？你的心意我都明白，可我如今只想先把2个孩子安顿好，至于旁的事，我暂时不想去想。那我便等着。殿下，你别急着拒绝，我说等就是等。1个月等不到就等1年，1年等不到就等3年，横竖我已经等了10几年，不差这一时半刻。